记者苏永耀台北报道，蔡总统今宣布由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担任今年亚太经合会 APEC 台湾领袖代表，并交付两大任务。张忠谋说，他是意不至，不求接受任务，并强调在数位竞争时代，台湾正面临来自大国国家主义的大挑战。总统今天在总统府宣布张忠谋担任领袖代表，并交付两大任务。第一个任务就是请张领袖代表及代表团透过和各国代表的建设性对话，充分掌握经济局势，并且发掘合作机会。他说，不可否认的，国际经济形势正在快速转变的阶段，我们看到的不仅有大国之间的贸易摩擦，还有经济发展模式在进入数位时代之后出现的重大变化。因此要借重张领袖代表多年来在产业界累积的成功经验，为台湾掌握快速变动的发展趋势。总统接着说，第二个任务则是要告诉国际社会，台湾在数位经济时代中拥有的实力以及经验，以及我们对于拥抱数位未来的愿景和理念。相信张领袖代表在 APEC 和各国领袖会谈时，能够让世界了解台湾在数位科技上的成就，以及台湾在缩小数位落差、推动中小企业数位发展等方面可以做出贡献。张忠谋则在记者会上表示，台湾在数位领域上是位居创新级供应链的地位，但现在因为来自大国高唱本国制造、本国第一的国家主义，小经济体的台湾正面临大的挑战。而他也已不至，不求接受总统所交付的任务。代表台湾的不二人选总统宣布张忠谋任 APEC 特使，